好，对，好。今天，郭老师提了一些问题啊。他第一题，您个人对教育的哲学观点或价值观是什么？好。之前我们在录之前，我们已经有讲了一些关于人的这种真正的本质是什么，涵盖的是什么。那我们现在进入主题了。我们从教育这两个字开始谈起。教育呢，从字面汉文的字面呢，它是教养、养育之这类意思。可是这是翻译西方 education 来的。我们现在很多中文的名词呢，是西方翻译过来的，比如说宪法啦、法治啦，什么这一类，全部是西方翻译过来，而且是日本翻译我们拿来用的。我们从它原始的那种地方，教育是引出一些东西出来，引出一些品质，不一样的品质。为什么要引出来？因为我们人生下来呢，基因里面就含藏了各种各式样的品质。有的是非常活化的，它马上就可以表现型基因。表现型基因呢，你就会看出那个小孩子生下来，他个性不一样，有的比较急躁啊，有的比较温和啦，什么那种都是先天那种表现已经慢慢出来。有一些比较功能高一点的那种品质呢，它可能是潜伏的，潜伏的品质就要靠什么？教育把它引出来。广义的教育就是包含修行，包含灵修。教育是要终身教育的，学校教育、家庭教育、自我教育，终身都在进行。所以灵修包含在教育里面的一种，一种特殊形式的教育。好，那么把握住这个关键字是什么？我们谈任何一个问题要谈清楚，就要有关键字 keyword， 钥匙。关键字是什么东西？关键字就是引出、引导。别开玩笑，有的小孩子比你天分还高哎，你的教育对象天分比你还高哎。我们几乎只是园丁而已哎，他能开出那么漂亮的花，我们开不出来。但是我们受过训练的时候，我们有教育的背景的时候，有方法，我们有方法，我们有机会浇水，知道什么时候浇水，什么时候要除草，我们知道。我们只是这样而已。那以前我到教育单位应邀演讲的时候，在提出问题，我就发现有一些老师未免太自大了，他竟然以为自己可以开天辟地，可以断一个孩子的生死，要孩子升到天堂的天，要让下地狱，有那么伟大吗？不是，那个孩子有时候是因为你捏住他的要害，他不敢反抗，长大了他才不是那样，即使是儿子也没有那么乖吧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看来一下。我们很谦虚的去引出、引导那种品质，所以怎么样才能引出、引导呢？第一个要做的事情，你要有观察能力。观察呢，是不管你从事科学、宗教、从事哲学，最重要一个能力，叫做观察。没有观察能力，叽里呱啦就把自己不懂的东西通像东西把它倒下去的时候啊，结果呢？小狗嘛，你就喂它食油；汽车你喂它骨头。乱喂，当然是要观察嘛。第一流的禅师干嘛？所以学生过来，他马上知道这个人是怎样，那个人他的习性怎么样，他的个性怎么样，就一目了然。所以有一种洞察力。没有观察哪来的洞察力？你要事后老板也好，事后你爸妈也好，你不要有洞察力吗？你不要观察，你不会看领先，是不是？对，这个洞察力呢，英文叫 insight。这个中间的关键的一个词叫 in， 反正这个字里面牵到 in 的东西都很神秘。所以说灵感叫 inspiration。
inspiration。这个 in 代表什么呢？不是你头脑去想，是什么东西跑进去里面，那种东西。好，不管西方东方都有这种厉害的人，像有一本书写说西方大禅师苏格拉底，他也很会这道，对不对？然后东方有静坐，西方有静坐，东海同西海同，东一样，是不是？好，只是西方的上师不用你拜访，东方需要。然后西方有一个观念，你叫我上师我折寿，你叫你不要叫我上师，对不对？所以也不用叫我习院长，叫我老习也可以，顶多叫到习老师就够了，是吧？哦，以后不用顶多叫到习老师就够了。习老师的意思是说，比如说我现在教你们怎么做菜，那你们叫我习老师，意思那一模一样的意思。哦，好，交易你用你的观察，看你的儿子为什么现在高拐是什么原因，一定先搞清楚。我的儿子6岁，他跟我在一起，什么花样都不会乱搞，跟他妈妈就会。因为他妈不知道他在搞什么把戏，我都知道，对不对？我会静静看，我还没有看出来，我是没有反应。对，爸爸要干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反应啊，因为我还搞不清楚，因为我正在观察，对不对？当我搞出来，他用什么名堂的时候，我经验比他丰富，他怎么玩得过我？但是我没有观察的时候，他明明想吃东西，对不对？那你去叫他去做别的，他抗拒。他明明吃得很饱，你就塞一堆东西叫他吃，这个根本就文不对题。很笃定的时候才会出手。对，讲没错。所以我当老师哦，当爸是非常省力的，效果会非常好，对吧？因为我没有比各位了不起，我的观察力非常的敏锐。我看到有一个人，人家介绍跟他碰面，口若悬河，都没有我讲话的余地。而且那你现在谈的问题不是我比你内行，为什么一直讲？这表示什么？这样的他一定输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也是露出马脚。我也是在红尘中打滚几十年的人。我去碰到我要去跟董事长唐志廷的时候，我一坐下来，我根本听他讲，他先讲，他先输嘛。然后我还会很谦虚的问他几个问题，他就很得意又讲出来，他底细我已经摸清楚，他这根本不知道我在想，对，讲的完全答对，所以我知己知彼，他只知道自己在臭屁，他不知道我在想什么，对吧？所以教育也是一种游戏，当领袖也是一种游戏。我举例来讲，很厉害的领袖。他更不随便讲话，他就这样静静的看着，对不对？等到他一出手，你就服气了。他怎么下的判断这么好，下的决断什么东西都一流的，你就感觉这个老板不是假的，这个领袖呢，是在我之上，就是这样，没有什么秘诀。第一，你要掌握观察，一是你的教育对象，你灵修的学生，你禅坐的学生，你通通知道他们的状况。从什么地方去判断？什么地方你要观察的什么？我们刚才讲，人一定有他的心，有他的性。在这里我们性解释说没有表现出来，心呢是指他嘴巴动作、言行举止所表现背后的那个心，那是明显的。还有那个隐藏的那个部分呢？那个就比较隐微，因为我们的肢体语言有时候不容易抓，不容易抓。好，你看一个人，看他的脸，看他的动作，他如果活得很快乐，长期活得很快乐，他的脸怎么会让你一看到你就感觉心一寒，怎么好像很阴森的感觉？不会。如果你知道人活得很好的是神采奕奕，做一些你喜欢的事的时候，精神都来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如果说精神不好，你知道，我上到我喜欢的舞台，我就开始神灵活现。每一个人做他喜欢的事，不是都是特别
有进嘛。所以我引导我的学生哦，观察完以后，我再来就给药。给药是什么？就是给一个会激活他的东西。每一个要给的药方是不一样的。什么是激活呢？一个人做他喜欢做的事情，一定很厉害，对吧？对。你的学生也是一样啊。对。你给他的项目是什么？比如说你的儿子，瘦瘦弱弱，骨头称起来没有3斤重，那你老是叫他去练那种什么激烈的什么搏击格斗，那你不是害死他了？他一定是在那边给人家搏胜的，人家一巴他就倒下去那种。所以他不适合那个项目。你再怎么奖励说你如果去参加那个几次，每一次给你多少钱，然后你得奖励了，都没有用的。你要对症，灵修要对症，教育当然也是要对症嘛。所以现在我讲的是说，教育在切入的方法里面，我要回过头来讲。教育的本质，我们刚才也讲了，就从本质开始出发。你了解的本质越多，你开的药方越好，你在进行治疗过程越好。哦，所以教义呢，它除了引出以外呢，再下来一个叫做修正。你引出那个你的潜在的那种本质以后，它的表现的方式、模式。哦，它都有一个形嘛，那个形呢，有时候不好需要修正。我举例来讲，以前我去学那高尔夫球的时候，那个名教练怎么教，笨教练怎么教？像那个职业刚退下来想要当教练，因为他一辈子心不甘情愿说要当教练，因为他只想当选手，他教的非常差，原因在哪里？他有一套标准的挥杆方式，什么东西？就每一个人来学都要同样一个方式，你知道吗？那名教练都是观察，看你这个体型比较胖，哦，你左腿没有什么力，或什么，他挥杆方给你调整，刚好配合你的身体去挥杆，你轻松，biu就出去了，他引导激励你怎么样？去体会那种快乐，怎么样？这个高尔夫球在这里，你知道那个以前我们同班一个学员，很多学员是怎么样？人家骨头，你知道吗？高尔夫球你知道吗？他砰就把那个草缠起来了，那个球也没有跑，有时候连跑都没有动到，你根本没有碰到球，所以他用的是蛮力拱来，我们古代拱来都没有用，他是那个球要切下去。然后你是这个像流线型的身体，哦，挥过去很爽。你这样打过去就知道他打得很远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这就是教育。你懂得这个本质，懂得怎么观察，怎么激活他们。但是两个你是吃不完的，是很受欢迎的。因为你有了这两个，你想想看，第一个跟这个老师写，这个老师也了解我。这老师是我的职业，他写出来哦，每次来写他很爽，都很有活力，很有活力啊。结果老师也有活力，学生也有活力，这是指教育狭义教育里面的，像学校教育、家庭教育，难道不是这样吗？也是一样，是不是？公司里面有没有教育？有啊，以前我应邀到公司里面去对他们员工训练的时候，也是一样啊。你看那个，我坐下来看这些主管，就知道哪些主管受欢迎，哪些不受欢迎。从他们我坐在那边还没开始上，看他们在那边对话那些动作，我就知道啊，这个受欢迎，那个不受。是怎么看出来的？还是用这一观察嘛？观察几乎是万灵丹嘛，是不是？你知道，如果你是受欢迎的主管，你是他的组员。你看到他，还没有握手，你这已经都笑眯眯了嘛？那个隐形的那个笑意啊，你不用笑出来啊，就感觉啊，这两个人蛮急，这很讨人家喜欢。
就像一只狗很可爱，大家都想抱它一样。你看那种前狮狗这样，哦，主管像前狮狗一样，谁会要？闪都来不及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么这个题目呢，这个伟大的题目我再看一下。这徐老师，我问啊，我问。啊，你问。第一题要再问一次吗？没有关系，第一题。没有，这再怎么伟大的题目都可以回答，对不对？因为嘴巴长在我嘴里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东西呢，如果我要一本正经讲哲学、讲价值观，那就要讲很久了。所以，但是我先从实用的点进去用。生活化。你只要学会这个观察跟激活，这种教育，包括夫妻关系也是一种教育。修正那种模式。刚才有那种表现的模式，第一表现模式，第二互动的模式。好，教育我们要讲互动的模式。好，互动的模式非常重要。互动，任何要成大功立大业或做一些什么伟人什么呢？你不懂得互动这两个字，你怎么可能做太好？互动呢？英文是这个动，就是这个 act 是一种行动 ，enter 是互相。为什么有时候我要写英文的原因是在哪里？因为英文的老祖宗他的学术的爸爸曾祖父是希腊文，希腊文是所有文字里面最精确的。每一个字为什么要这样用？它的意思是什么？它系统是最好。中文是另外一个，它有些很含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让它实用化，你一定要配合这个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其实非常简单，讲到每一条，前面每一条都有用。你要跟人家互动，要互动的很好的时候，你要不要观察？要。没有互动的很爽，你要不要互相 give and take？ 我给拿都是这样互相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说我无条件爱你？我无条件爱你有点可怕，因为那个东西是假的，怎么有可能无条件那个就是叫做。假如叫爱，叫做伪爱，虚假的爱，对不对？假如是说那是道德，那个叫做伪善，违反人性。因为人性呢有善良，也有不善良，你必须直面它，才可能是真的。所以这个互动里面，互动呢基本上它成立在这样一个条件，最少有 A、B 两人才能到互动，对不对 ？A、B 两人的互动做得很熟练，你要扩大，你也可以变成3人以上，对不对？甚至 A 对一个 group B， 是不是？那么最简单的互动呢，其实是从小大家都有训练。你只要有兄弟姐妹，就是跟你兄弟姐妹的互动。是不是？假如你是独生子、独生女，最深刻的互动是跟你的父母互动。父亲要不要观察儿子？要。儿子要不要观察父亲？要。尤其你有兄弟姐妹有2个人以上的时候，你丧失的观察能力呢，丧失的激活能力，你的互动一定很差的。像你爸爸就喜欢什么，哥哥就会去讨好爸爸，所以爸爸对哥哥比较好。对不对？他的互动呢就得力。有没有人在互动里面一直想激怒对方，然后要自找麻烦呢？一定没有。就除非你已经有点秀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你不管是学校老师也好，你要面对互动对象，他有顺位。我随便讲，你跟学生要互动，跟你的同事要互动，还有跟你学校的老大要互动。那个几乎没有互动到。
都没有，因为现在也进步了。因为开会的时候才会见面。对，那个就顺位我是排在最后，对不对？而且你也命好啊。对。因为以前的时候，我们年轻的时候，如果当老师，那跟校长互动很重要。是说校长决定要不要？对啊，你的系主任怎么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好，我们现在简单讲，我们把其他字擦掉，只让大家记得3样事情。好，会加深印象里面，请郭老师念一遍。观察力、激活对他互动。对，就三样走天下，你就可以到处可以教育，然后再来，教育是狭义的，还有广义的。那方先生，方师兄，好，教育在你随便想一个，哪个领域里面也会有教育，随便讲。不要讲学校大家都知道，朋友，对，讲得好，朋友之间。你懂得教育了，教育不是说我们高高在上，我要教育你，这是互相的嘛。我们记得互动，所以你来看哦，1跟2，让你基本上你的这一方面会强。其实落实到最后了，互动的模式啊，互动的层级啊，互动的内涵。这就是我们人生要修的东西。这就是关系啊，人跟人之间的关系。人之间的关系是非常重要的题目，你现在提这个问题非常好。这个关系呢，是古代汉人所体会的，很重要。体会了什么东西？他从人跟人之间，人跟社会，人跟老天。跟老天的关系叫天人关系，人跟人叫人伦关系，他就发现这个关系的神秘性、神圣性。东方儒家的神秘哲学从关系出发。对，儒家。如果没有关系这2个字哦，也没有什么修行不修行，就随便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你孤山顶上就是你一个，对不对？都觉得自己修的，千山鸟飞绝，都不用万径人踪灭，对不对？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你就一个人，你有什么伦理道德？独钓寒江雪比较重要，船翻了你会不会游泳？会不会逃生？那个时候就不是跟人的互动，那是跟水的互动，跟船的互动。好，这个关系里面呢，有几种好的跟坏的模式，我们大体来分这个关系呢。第一类呢是操控型，它的互动呢是由强、霸、弱这样的一个方式。第二个呢就是互动的就是优良型。良性互动。对，它是一个什么？就是超越强弱，就是这样双箭头，有来有去的。互相。对，用台湾来讲，有来无去的那种互动。对不对？第一种互动呢，是最普遍看到的。就是我今天当你爸爸，算你衰嘛，对不对？爸爸说了你要就照我的嘛，对不对？不然的话财产也不分给你，是不是？好。这种操控关系有什么危机？因为强跟弱它会变。当你老人家变老，80、90岁的时候，你要不要看你儿子的脸色？其实不用等到变老，只要孩子稍微大一点、懂事了之后，他根本就他根本就开始不受控制。讲得好，真的。所以，我们讲关系里面这种情况是要避免的。因为这样的型呢，对这个型呢，其实牵涉到一个问题，意志对抗。这个大物有跟小物，这个都不是固态，都不会变化的，它会长，
对不对？所以你要不要你儿子孝顺，就看你是不是够格的爸爸。你跟他互动的好，他怎么会不孝顺你呢？对不对？他如果一直你不在，他就想念你呢。讲真的，人跟人之间关系不是天生的，要经营，经营是比较辛苦的，要用心，还要用心，要用心。其实要用心很简单，就记住几个原则。你小时候都不喜欢被操控了，你长大为什么要操控人家？你当媳妇都不喜欢那婆婆这样对你，你当婆婆为什么对人家这样？这不是老生常谈，是不是？所以关于两个人的这种以上的关系呢，最有用的一个字叫做术。术道。所以孔子其实问他，他说：“老师啊，有什么哪一个字可以终身去实行它呢？”其术乎？其术乎？对，你是教国文的，对，其术乎？对呀，所以你讲这个很好。我现在要跟各位提醒一下，我们小学课本所学的已经很有用了，中学的也很有用，但是我们都是考试考完就丢给他。我们小学教的东西已经够难了。人家说《论语》是一辈子受用的经典，是相当有用的。然后就扣除掉有些你看不顺眼的字，就是说唯女子以小人难养。假如是女生，你就把这一句删除掉，就这样。我倒不会，你倒不会。我会去研究那个孔子为什么要这样想。哦，因为孔子没有碰过很厉害的，不错，李圣人他没有碰过。好，我们刚才讲教育。从之前所讲的本质再落实下来，这是教育方法很实用，对不对？讲关系，也是在讲这个教育本身呢，它会产生它的效用，有它的哲学，有它的价值，其实来自于这两个字，没有关系就都没有教育。哦，好。好，再来第二题吗？这样第一题还没讲完。因为第一题最大。好。那么好，不然我们缩短一点来讲，教育对一个人的影响是终身的，再也没有比这个更严重。就是说，你把宗教修行当作教育的一环的时候，你就知道。这个教育从教育角度切下去更有普遍性，宗教还各自有各自的宗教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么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们就简单把这个教育的这第一题这个哲学观点或价值观是什么？因为这一题本来就可以写成一本书，所以我只能简单讲啊。好，那我们进入第二题了。我问。好。徐老师，就您的教育观点，请问你觉得学习围棋的目的是什么？其实你的题目是学习围棋或禅修的目的是？不是禅修是要给师兄讲哦。因为我也禅修。哦，好，那都可以，你要讲哪个都可以。我年轻的时候是李光头去禅修。因为围棋里面有禅修，禅修的应用，所以就一并讲。好。我为什么要去提倡围棋的，也是跟这有关系。围棋呢，下围棋的是人，是用你的心去下的。你下围棋的过程当中，你会发现。我们的心的状态一天数变，有低功能态，一直到高功能态，技术不变，应用技术的心呢会变。
这个不变，对不对？可是应用技术的这颗心呢，我们要去探讨。各位可能没有下围棋，围棋呢它很简单，就是黑白两子。